从大陆来台湾演出的展出的这个呢会动的清明上河图，他们吸引民众前往一探这结合现代科技跟中华文化的智慧结晶，到底这画中的奥秘是什么呢？人又是怎么动的呢？带您来一探究竟。走进台北花博争艳馆，这长110公尺、高6公尺的巨型投影荧幕上播放的就是北宋画家张择端所画的清明上河图。好，来看看你们请。首先映入眼帘的是汴京城外的农村景象，一支进城的驴队成了视觉焦点。再往前走，一艘一艘的漕船见证宋代造船业的兴盛。在虹桥的下方，大家齐心协力要帮船过桥的画面也不能错过。设计公司为了让动画版的清明上河图增添故事性，要观众找找看在虹桥的桥头发生什么事。在这个桥上我们还增加了一小点的噱头，是为了打破它画面的这个节奏。我们增加了一个小孩追猪的这样的一个小小的桥段，可能也就只有几秒钟，但是在其他地方展出的时候，很多尤其是小朋友都很喜欢去等，去找，哎，这个小猪什么时候跑出来。脚步再往前走，天色渐渐暗了，清明上河图的夜景出现，城门内的夜生活也就此展开。在城门的里侧就会看到是整幅图里最大的一家店啊，可以算是超五星级的酒店，就是孙杨正店。那孙杨正店门口的这个欢门彩楼也是最大型的，那由此可见它是级别最高的一家酒楼。清明上河图以三点透视的画法引领观众随着长卷的铺陈进入画中各个场景，生意兴隆的饮食店和酒楼，再加上骆驼商队的穿越，再在说明当时的汴京堪称是国际贸易中心。中央新闻郭富城、刘家伟台北报道。